伸出手来高声打气，国民党主席夫人蔡令仪受邀出席观赏篮球赛，一出现立刻成为焦点。因为他最近到处浮选，慷慨激昂的发言实在很抢戏，甚至被称为地下党主席。我本身又现在是志工，本来就是为国民党要加油的，那至于怎么讲，那我觉得做一个志工往前冲。他够强势，然后讲话又有说服力，然后又取得这个所谓的深蓝的这个支持者认同，所以我认为说，当然这个地下党主席会这样来也不是没有道理的。蔡令仪不管别人怎么讲，但连绿营都说他比起正牌党主席吴敦义更有号召力，这样的评价似乎也开始影响吴敦义。张天庆要当东厂，先把自己割掉吧。贵中谁是没有那个东西的呀？他割掉才不会发生哦，随护跟无关嘛，对不对？都割掉最好嘛，对不对？某种程度也刺激了吴敦义啊，吴敦义结果不但不收敛，反而把一些言辞评论讲得更过火。或许是不想再让外界做文章，整场球赛蔡令仪默默在场边，不想抢了主角丁手中的锋芒。只是这场比赛柯文哲也有来，拜托各位同学就不要客气了，要大家千万不要手下留情，撂下话后就走人。柯丁没有碰头，场边的蔡令仪依旧是瞩目焦点。 TVBS 新闻庄佩文、黄俊伟、李品、SNU 小组台北报道。